其实 AI 教父辉达执行长黄仁勋，他曾经在多次的公开演说中警告过大家，以下3种形态的人是最容易在 AI 时代被直接淘汰的人。欢迎收听都会男女花美百态，大家好，我是处女，我是从欧洲重磅回归的处女。重磅，有人在管我有没有回来吗？感觉大家都是空中跟我相见，我在哪里都没有什么关系。总之呢，我就是在欧洲待了1个月的时间，然后现在已经又回到台湾啦，所以我现在录影画面的场景又回归台湾，放了很多我喜欢的迪士尼的小玩偶在画面中。那如果之前呢没有 follow 到我之前在欧洲期间录的 podcast 内容的话，记得要回去听。我其实有录了2集跟欧洲人文化价值观、感情观、工作生活等等有关的内容，它对于跟台湾不一样的想法，然后对于我个人的冲击还有我的学习，我觉得都有蛮多的启发。所以呢，如果你之前还没有听忘记听的小畜生们，记得要回去收听前面2集我在欧洲录的节目内容。那今天这一集呢，想跟大家聊的内容跟各位台湾的社畜有切身相关。我必须说是未来可能近3到5年你的职涯里面关键的抉择分歧点，可能就是这一集想要跟大家聊的内容了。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因为现在是一个 AI 世代的来袭，然后呢，它就引发了 AI 底下取代了很多不同工作面向而导致的裁员潮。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前阵子注意到一则新闻，就写说微软呢在5月中裁员了6000名的员工，接下来还会持续再裁9000名的员工。所以呢，就想说哇天哪，现在的社畜不是你进一间梦幻的公司，你的人生就一定是一帆风顺了因为 AI 的来袭，所以有可能你原本觉得很不错的工作、很稳定的工作、有发展性的工作，都可能一瞬之间就完全被 AI 取代，然后你就直接跟一份好的工作说拜拜了。你原本可能累积了很多年的很好的年薪、很好的职业抬头，可能转瞬之间就不见了。所以呢，我今天就想跟大家来聊聊，看到像这样子的 AI 科技大新闻，它正在裁员取代很多传统的工作职务的时候，身为小畜生们的你们，甚至包含我自己啦，可以从中有什么样子的警惕，然后可以做什么样子的因应措施，还有什么样子的反思，也就是社畜们接下来应该要用什么样子的方式努力，才有办法保住你长期的饭碗，甚至是开创出一条新的事业道路。那我们先来看看微软这一波裁员潮到底裁掉什么样子的职务，它可能带给我们一些指标跟观察，未来有可能其他你的公司就会裁掉类似像这样子的职务。首先第一个，他们裁掉最多的职务类型就是中阶主管类型，他们开始让组织整个沟通变得比较扁平化，裁掉中间这些传达话语的管理职，那主要就让初阶的工作人员或者是比较实作的工作人员，他们透过 AI 的辅助或协助，直接可以协助公司产出比如说分析报告啊，期待得到的专案结果啊，那这些内容呢，他们直接 deliver 给高阶主管去做决策，所以呢，中阶主管这个职务呢，就不再需要作为一个传声筒的角色了。那所以他们这一波裁掉非常多中阶主管的角色。第二个角色被裁掉最多的呢，就是初阶的工程师。就是呢，你可能平常写的 code 它不是真的直接跟 AI 有关系，或者是这些 code 呢用 AI 写非常的快速，甚至 bug 非常的少。你可能要写3天5天，它可能1个小时就写出来了，还可以快速的自动出错，或者是快速的做客制化的调整。所以像这些初阶的工程师呢，也是这一波微软裁员潮里面很重要会失去工作的角色。那第3个呢，就不难想象了，如果有很多的专案啊，它需要的工程师都被裁掉了，那原本协助专案之间沟通的 PM 这个角色就不太再这么需要了，因为可能没有这么多的专案同时需要进行，甚至可能快速的融合整并几个专案，然后呢用 AI 的辅助让这几个专案都可以快速的执行，那 PM 的角色就会变得比较少。那所以这一波裁员潮，专案经理的角色也会不见。最后一个不见的角色呢，其实是行政作业的角色，就是你在做的事情是重复、可复制性，然后变化性小的工作，现在可能全部都以 AI 写成程式化的方式自动作业了。那像这以上4种角色，就是我刚刚说的中阶主管，然后初阶工程师、
PM 以及做行政作业的人，这4大工作人员是这一次微软主要裁掉的角色。那其实呢，在美国并不是只有微软这一间公司在裁员，是整个科技业都在大幅度的裁员，尤其是美国矽谷所有的新创啊，或者是大型的科技公司，他们统计在2025年上半年就已经全部裁掉95000名以上的员工了。这95000名以上的员工是瞬间就失去了工作。所以这波裁员潮呢，它是大幅度的在科技业里面扩散的。很多人都会说，接下来在2025年下半年可能还会再迎来更大的一波裁员潮，甚至呢会出走，除了美国以外，还会有其他的市场都会跟着做裁员。比如说像现在有看到，就是英国、荷兰、加拿大这些可能有游戏公司比较多的产业族群，他们也已经在做大量的裁员。可能很多以前要画的动画，现在都可以叫 AI 画。或者是很多城市啊，都可以叫 AI 去协助你做设计。这个时候呢，这些游戏开发的工程师也都失去工作了。那其实不是只有在科技业在大幅裁员，很多传统的重工业或制造业也都在进行大幅度的裁员。原因是因为 AI 的引进啊，可以让原本复杂的作业系统变得更智慧。所以呢，机器可以做到的事情比以前还要更多了。他们有一点像人类一样，可以思考，可以判断，所以可以接受更复杂的制作指令。像是在韩国啊、中国，很多汽车重工业，他们就在大幅度的裁员。那像印尼这种制造业的大国，他们也大幅度的裁掉很多基础人力的员工了。我觉得在台湾，不是我们还没有面临裁员，是这一波风潮还没有席卷到台湾而已。那我不知道各位小畜生们，你们的公司有没有已经开始裁员了？我听到的是很多朋友的公司都是冻结人力，就是可能有些人力他离职了就不再补新的人进来，而是要求原本在相同职务的人或者是差不多职务的人，可以用 AI 去协助取代原本的工作，让原本的工作效率可以提升。所以我就不需要再补这一个人，所以台湾可能还没有新闻传出什么大型的公司进行大幅度的裁员，但是呢，遇缺不补的状态却是越来越明显了。所以我觉得这是台湾的小畜生们一定要开始多多警惕的面向，什么样子的职业容易被取代？然后呢，如果你是在这样子职业里面的人，你应该要做什么样子的准备，才有办法在 AI 世代来袭的时候，你能确保自己比较不容易被取代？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重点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就是之前脆刚开始在台湾流行的时候啊，很多人都是在脆上面写说，我裸辞了，我开始做数位游牧，我自己创业了。当时候呢，兴起一阵风潮，就是很多人从传统的公司职务里面离开，然后呢，开始透过数位游牧去接案。那这个时候呢，你算是主动辞职，然后做好准备，然后开始迎接这个职场的变化。但是呢，近1年我在脆上面看到很多人开始写的不是我裸辞了，而是我被裁员了。哇！就是我想说，从1年多前嘛，有这么久吗？就是1年前的时间里面，大家是主动在辞职，然后希望可以做创业，做新的工作选项。但是呢，现在已经有很多人是被迫裸辞了，他是被裁员的，所以呢，他开始要思考，那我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了？有很多人甚至是在一间公司里面待20-30年，他几乎把他的生命都奉献给同一间公司了，结果呢，他还是在这一波 AI 浪潮底下，或者是经济的转变改革底下就被裁员了。那你想，假设一个人工作到40-50岁，突然间被裁员，他其实能够在快速转职或找到下一份工作，甚至是找到下一份跟原本一样好薪水的工作是非常困难的，因为他是在退无可退的情况底下要去求职。以前我们曾经分享过，就是如果你没有代职求职的话，那叫什么？骑驴找马的话。就是你是被辞职，然后很被迫要赶快去上工的情况底下，你都很难谈到一份你很喜欢的工作，或者是你很满意的薪资的。所以呢，我就会觉得哇，这些被突然间裁员的人，他们要面临的职业转变或压力，确实是非常大的。那如果呢，你是到了那一天，你才开始想，那我要做什么样子的出入啊？我有没有什么样子的备案啊？我身上的钱够不够用啊？你就会开始变得很紧迫，捉襟见肘。
所以呢，就会跟大家说，如果在 AI 这波浪潮还没有席卷到台湾的小畜生们的时候，我猜你大概还有3到5年的时间，可能更短，不确定。因为现在很多人都说 AGI 即将来临了嘛，就是很聪明的人脑等级的 AI 可能即将来帮你 agent， 就是代理你生活中或是工作中所有杂事的工作了。所以呢，它可能会在3到5年。我不是很确定啦，但是就是很短的时间里面，可能就会真的颠覆很多传统产业每一个职务上面的想象。那我有列出了一些，就是现在大家正在讨论未来 AI 比较容易取代的工作项目是哪些。那我想可能分享给各位社畜，不是要吓你，而是让你知道说，哦，如果你真的刚好就是做这个产业或这个职务的人，你要小心了。那有什么呢？我总共整理出5种工作类型。它可能是在不同产业里面，但是就是这5种的工作类型。那你要听听看，你有没有是这5种类型之一？首先第一个呢，就是很好想象的，就是你的工作是重复性非常高的职务，像是文件的输入员啊，然后帮老板排行程的秘书啊，或者是公司里面执行计件啊、报表统计整理的这些行政执行人员，它是第一波最有可能被 AI 快速取代的工作。因为呢，这些工作的标准化程度是非常高的，所以 AI 只要写好一些固定的指令，甚至未来有 AGI， 它可以自动帮你做任何的排程，工具跟工具之间的连接跟安排，基本上呢是不需要这些行政处理工作人员的，因为这些事情谁做，结果都一样，甚至呢 AI 做出错率可能是更低，而且一旦行政流程有一些想要调整的地方或优化的地方，可能只要微调一点指令，它就可以快速见效，甚至可以追溯即往，把以前的事情全部都拿出来，全部改成新的标准作业流程。所以这就会快速取代人力在作业上比较慢啊、易出错啊，甚至成本可能比较高的这些缺点。那这个工作就很快的会在 AGI 发展稍微成熟之后，立刻被取代的工作。那第2种工作职务呢，就是基础的客服人员，也就是 CSR。那我会说是基础的客服人员，主要是他可能没有带有销售能力的客服人员，他平常的工作就是主力在解决客户带来的一些基本的问题处理。那这些问题处理呢，它很多都是可以被标准流程化的。那所以这个 AI 可以快速的协助处理，甚至呢，因为现在的语音技术是非常发达的，它可以处理很自然语言的语音讨论。所以有时候呢，你可能跟这个AI 的客服在对话的时候，你会没有发现原来它是一个 AI， 因为现在的 AI 技术处理自然语言、逻辑能力的理解，甚至语气的模仿，都已经很接近正常的人类了。所以呢，基本上如果有一些公司的工作是有大量客服行销团队，但是这些客服行销团队是没有在做销售功能的，那我觉得它会是第一波被取代的。那我觉得销售功能的客服人员可能会是第2波被取代的啦。但这要看 AI 发展的程度到什么样，毕竟每一个产品的销售，它都有非常特定的产品特色需要被说明跟解释，应用的情境再稍微更复杂一些。所以呢，我觉得有销售能力的客服人员可能会再晚一点，但是如果完全没有销售能力的客服人员，只是解决问题的这种，应该也是第一波被 AI 取代的工作职务。那第3个职务呢，我觉得是生产线上面的工人。虽然呢，自动化制造业这件事情已经行之有年了，可是以前呢，大多数还是停留在机器本身的自动化，也就是说，我生产一套很好的机器作业流程，去协助解决客户的问题。但是呢，现在不是只有机器本身被设计得很好。假设当 AI 可以被导入的时候，机器跟机器之间是可以沟通的，甚至是不同机器之间可以因应不同的产品规格，自己做一些处理的变化。那它可以处理的项目就更复杂、更流畅，那甚至出错率可能更低，比有人力介入的情况底下更低。那这个时候就不需要生产作业线上的工人了。那所以这时候有 AI 的加入，其实
以前已经有一部分的生产线工人被自动化流程所取代了，但是未来会有更多生产线上面的工人被 AI 加自动化的机器一起取代，所以未来的生产线上需要的人力可能真的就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了。那第4个呢，就是 HR 部门的人力。其实呢，这不难想象吧？如果大部分的科技业或者是公司都在进行裁员，然后不需要 hire 这么多的人的话，那 HR 的人力也就不需要这么多了。你想，以前一间公司假设有1000名员工，那我可能需要一个 HR 的部门，可能是50名的人在处理这1000名员工的事情。可是当我公司什么工程师啊、客服人员啊、行政人全部被裁掉了之后，我可能公司从原本1000人快速缩减到剩下100多人、200多人，那 HR 部门的人力当然就不需要这么多，可能也会快速的筛选掉剩下10个人左右。那这个时候呢，就是 HR 部门的人力就会被大幅的降低。那其实祖克伯他就有说，在 Meta 的组织架构里面，人力资源的人力是会被大幅缩编的，因为未来 AI 的介入之后啊，除了公司不需要这么多人之外，其实很多的履历啊，或者是技术的测试，或者是面谈，都可能可以透过 AI 基础的筛选跟协助就已经完成了。那所以只剩下比如说用人主管需要再做人力的面谈，那 HR 的工作就没有这么的重要了。所以呢，其实 HR 也会是接下来下一波 AI 取代的重要的关键。它其实有点像是次要受害者，就是前面的人先不见，然后接下来换我不见这样子。那接下来第5个工作呢，其实就是软体工程师。就跟刚前面讲到，其实现在很多 code 都是可以透过 AI 去协作完成的。所以呢，如果你的撰写 coding 的能力可能还是很初阶的话，基本上你是比拼不过 AI 的。那这时候你就会不太容易找到工作。那还有一种软体工程师啊，他比较像是一开始是来服务一些旧技术、旧技能或者是旧专案的工程师，他们可能现在都还有存在的必要，因为那些技术啊或机器啊或者是 whatever， 他们可能还持续的存在公司里面，但是总有一天这些旧时代的东西是会被淘汰的。所以呢，如果你现在会的东西还是在服务旧的商品或旧的系统的话，那基本上这些系统一旦被淘汰，公司就不需要你持续维运这些系统了。那除了以上5个职务以外啊，我觉得还有一个职务是岌岌可危的工作，就是中阶的管理职工作。其实刚刚有提到微软裁掉很多中阶管理职的人，他们希望组织更扁平化的沟通。但是我觉得未来很多公司它不只是追求组织扁平化沟通，而是会看一个人工作的 CP 值是不是匹配得上。如果中阶的管理职的主管他对上可能还不到有决策啊、风险承担啊，或者是管理营运的能力，但是对下呢，他可能在执行层次上又不够专业，或者是速度不够快，然后学的软体不像年轻人这么的多元，然后这么的有创意的话，这些中阶等级的主管看似很安稳，不用背非常多的工作压力，但是薪资又很不错的这一群人，未来在台湾追求 CP 值的工作时代，他们可能很快的就会被裁员。那为什么原本需要中阶管理职的主管呢？主要就是因为可能初阶的人力很多的时候，他们产出的一些报告啊、内容啊，是需要有一个中阶管理职的人帮他教学啊，甚至观看啊，然后给予建议之后，统筹出一个结果，我们再向上汇报到高阶管理职，比如说行销长啊、财务长等等的。但是呢，现在像这样子的工作 ，AI 是可以帮初阶工作人员做到有模有样的，就是比如说像是财务的报告啊，以前的初阶管理职他可能整理完之后，他看不出一个趋势啊，或者是分析，但是现在他只要丢给 AI 就可以告诉他，这在产业上面可以看出什么样子的趋势啊，你要小心可能什么样子的地方有漏洞啊，这样子。那像是行销人的话，可能以前初阶的人没有那么的会做简报，他可能没有办法想出这么多的 idea 或方式，但是呢，现在 AI 就可以给他很多的建议，然后 AI 也可以把那简报做得有模有样这样子。那所以如果他很会运用 AI 结合在他自己的工作流程里面的话，他做出来的简报基本上就跟中阶主管做出来的简报差距不大了。那剩下的就只剩直接回报给高阶主管，让高阶主管去做决策跟判断，公
司要不要往这个方向经营。所以中阶主管的角色就真的变得有点尴尬的，就是他要么要往上提升自己的管理实力，要么就是往下要多学一些 AI 的工具。那我觉得两个都是需要的，所以中阶管理职的主管，我觉得是非常岌岌可危的一群人，因为你的薪水可能真的很不错，因此你可能买了房贷，买了车子有车贷，那你可能身上有很多的债务，你有很多人生的梦想想要去完成，然后以你现在薪水可能觉得很不错，有机会去做到，但是呢，就是你可能是 AI 来袭之后快速被取代的角色，一旦被取代，你可能瞬间就失去这样子的经济支柱跟来源了。所以中阶管理职是我觉得除了以上5个明显可见的工作会被取代之外，中阶管理职主管的工作可能也会是隐性未来会被公司裁员或者是不再开缺的一个工作。前面提到5+1种工作形态是非常容易在 AI 时代被取代的工作内容。你正在做其中一种工作吗？你会担心被 AI 在未来取代了你的工作重要性吗？其实 AI 教父辉达执行长黄仁勋，他曾经在多次的公开演说中警告过大家，以下3种形态的人是最容易在 AI 时代被直接淘汰的人。首先第一种呢，就是不学习的人，因为 AI 的学习是指数性的发展的，无论是广度或深度都是无人能及的，所以如果你连自己都停止学习跟成长的话，你绝对是快速的被 AI 超越或取代的。所以绝对不要安于现状，或者是觉得自己已经学会很多东西就停止再次成长或学习，这会阻碍你持续的工作成长与发展。第二种是不理解如何运用 AI 的人，你就是不懂得驾驭 AI 这一匹马。当你懂得驾驭 AI 这一匹马呢，其实可以帮助你跑得更远更快。AI 是可以帮助你把你想到的想法，或者是你期望获得的成果，做出更好的归纳整理、分析，甚至给予建议。所以呢，懂得运用 AI 的人，他其实是更能够把自己的想法付诸于实践的人。所以会被淘汰的人是不知道如何跟 AI 一起协作，获得更好工作成就的人。第3种人呢，是做可预测性高而且重复性高的人。这种人的工作呢，其实是可以被 AI 编程快速的取代的一群人。所以像是你的工作重复性很高，而且没有变动性，它有绝对答案的，有绝对执行流程的，这种工作未来都非常容易被取代。那如何避免成为那种被 AI 淘汰的3种类型的人呢？黄仁勋他有说，其实呢，你应该是要学会拥抱 AI， 并专注于发展人类独有特质能力。那实际做法有什么呢？首先第一个就是你一定要学习什么叫做提示工程，也就是如何输入 prompts， 让 AI 可以帮助你达成你想要获得的成果。黄仁勋有说，以前学会写程式语言啊，是我们用人类的想法输入给电脑，叫电脑去作业。可是未来不用所有的人都需要学会程式语言，因为现在的电脑已经可以反过来理解人类的自然语言了。所以呢，你要做的事情是学会理解问题，并把问题整理成人类语言可沟通的方式，然后呢，精准的要求 AI 照你想要的方式达成你想要的结果。这样子它才有办法精准的协助你，也就是不要做到 garbage in, garbage out。你应该要能够做到精准的提示 AI 应该要怎么帮助你，就像是你驾驭了一匹很强大的马，那你应该要告诉这只马你想要去的目的地是什么，甚至好好的驾驭它、骑乘它，而不是被它甩开，或者是带着它去到一些你连自己方向都不知道的地方，然后希望它跑快一点。那方向一旦错了，它跑再快都没有办法带你到目的地。所以呢，学会提示工程大概就是这样子的意思，你要学会怎么跟 AI 做更好的沟通。那第二个黄仁勋提到的发展人类独有的特质，我觉得这个是人类的软实力，是 AI 非常难达到的境界。那这些软实力呢，其实我自己觉得它也是你能不能成为一个优秀的领导者很重要的一个特质。首先像是批判性的思考，你有办法去评断资讯的真伪啊，你有办法去做出关键的决策啊，危机的处理啊，像这些就像是AI 非常难做到的。
再就是比如说创新的能力，你有办法突破框架，想一个全新世界上还没有人想过的解法。那这种解法 AI 通常还没有资讯来源，所以呢，你就有办法超越 AI 可以给你的创意的程度。那第三个像是 EQ 的能力，像是 AI 它大部分被训练来就是符合你的情绪，符合你的想象。但是呢，像我们在做很多的提案啊、人际的互动啊，比如说你跟老板要提一个案子，你可能会有很多需要有情绪性的沟通啊，你要能够体谅他人的难处啊，这些都是 AI 非常难做到的。然后再来第四个呢，就是解决复杂问题的能力，因为 AI 它有时候不一定能够快速的整合或者是理解模糊范围定义的问题，有些问题它可能不是绝对的有对错或者是答案的，那这种模糊的事情，它就需要有人是可以整合各项因素去判断出来，最终应该要选什么样子的方案的。那这就是处理复杂问题的能力。第五个呢，我觉得是跨领域整合的能力，就是很多时候像是行销人，他就跨领域的部分有包含线上的思维啊、线下的作业思维啊，然后流程的服务设计啊，这些它都可能是 AI 单一一个问题或单一一个 prompt 是做不太到的。那你透过人的介入跟处理，你可以快速整合这些资源，线上线下的啊，多元的。那你把这些资源做跨领域的整合之后，把它形成一个好的 event 或 campaign， 那这个能力就是 AI 它非常难达到的。那最后一个呢，就是保持终身学习的心态。其实黄仁勋就有提到，你如果停止学习，基本上你就是准备要被取代了。那因为 AI 这个时代，它的工具是日新月异的，然后现在的科技发展也不是我站在此时此刻的时间点，我就有办法预测5年、10年的科技变化会变成什么样子的。所以你必须要保持动态的学习，甚至改变你的专业领域，去符合这个世代最主流的需求，你才有办法不被这个世代的变化所淘汰。那所以以上6个建议呢，就是也分享给各位。如果呢你也担心你自己被淘汰的话，可以多从这些面向去做努力。好啦，节目的最后呢，想跟大家说，就是其实我自己觉得，有变化的时代才是有咸鱼翻身机会的时代。就是你可能在以前那个年代啊，你没有写程式语言，你可能没有办法变成一个收入很好的工程师。但你看，现在工程师可能你还不到AI 等级的工程师的话，你几乎都可以快速的被 AI 取代或淘汰。所以呢，这个职业也不是100%保证是有办法终身然后高薪的发展的。所以呢，其实我自己觉得时代的来临会改变一些职业的状态或结构。那如果你本来没有搭上某一种流行的趋势的话，你还是可以趁新的趋势崛起的时候搭上新一波的浪潮，把你从你的职务可能是很底端的人，或者是说很难往上爬的人，你反而借着这波 AI 的趋势，学会怎么让 AI 协助你的工作或协助你的公司创造更好的效益的时候，你有可能瞬间就变成咸鱼翻身了。像我自己，我觉得我就算咸鱼翻身一个很好的例子。我出社会工作那一年是社群媒体刚崛起的那一年，然后当时候很多人都抗拒使用网络啊、社群媒体，我就是那个年代非常早期开始使用社群媒体做行销啊，做线上线下的活动啊。当时候很大一批就是传统的广告人就在那个年代被淘汰了，我就是兴起的后一代数位型的广告行销人。那我觉得现在 AI 来临，我也不是很害怕，虽然我会有压力，我会觉得说我需要学更多的东西，但是呢，我就是保持开放的心态，让 AI 加入我日常的工作流程中。我在每一个环节要发生的时候，就会开始思考，那我可以怎么用 AI更加速我产出的工作效率，甚至是我原本觉得很困难的事情，我要花很多时间思考然后整理资料的事情，我有办法把 AI 导入我的工作流程里面，让它帮我想出一个更好的方式。那我在协助客户解决行销问题的时候，我给的答复或是我给的观察就不会这么的单一，甚至因为有 AI 的加入，我在执行作业上速度变得更快，所以呢，我就可以更快的把行销的想法放进市场里面，快速的 try and error， 然后得出一个答案之后，我再把它拿来就是做改进或修正。那这个时候我在进步的幅度就会变得更快。
所以其实我觉得各行各业都是这个样子，一定会因为 AI 的来袭，觉得会有一点恐惧或害怕。但是呢，如果你逃避，完全不想接受这件事情的话，你很可能就会变成这样子浪潮底下的旧时代，然后被这个浪潮覆盖的受害者。那不要变成这样子的人的话，最好的做法就是张开你的双手，试试看拥抱它，然后把它加入你日常的工作流程中。那我觉得这样讲是非常大范围而且广泛的啦，每一个人的工作项目其实不一定那么的一致性，不是每个人都在做行销，也不是每个人都像我一样在做顾问。那你们可能会试着上网找很多 AI 的课程来上，然后上完之后就会发现，可是你不知道怎么用进去你的工作日常中，那有上就会等于没上，反而让自己压力更大而已。所以呢，我会推荐大家，如果你相信处女曾经讲过很多跟工作有关或是想法有关的事情，然后你也想借这一波 AI 的浪潮，好好的转型或提升自己的工作实力的话，其实你可以约我做1对1的顾问咨询，我们可以来好好的聊一聊你的工作可以往哪些方向发展或是转型，甚至我可以跟你分享我是如何真的把 AI 放进去我日常的工作流程中，它为我解决哪些烦恼，加速了哪些流程，那有没有可能也适用于你的工作？那我觉得这些分享如果是1对1的，甚至是针对性跟客制化的，对你才是真正有帮助的。所以文末最后就是置入一段，如果你想要就是在 AI 的浪潮底下找到属于自己的一条路，可是你不知道怎么开始的话，你可以先跟处女预约1对1的咨询，让我来看看怎么帮助你。好啦，今天这一集呢，就是跟大家聊聊就是 AI 浪潮底下工作职涯的转变。那希望不是造成大家更多的焦虑，而是带给大家更多的反思，然后有空就想一想，花一点时间在思考自己职涯的未来，你才不会等到那一天突然收到一个通知，天哪，要被裁员，你才开始想，哇，那我现在应该要做什么事情？好啦，希望各位事事平安，事业顺利，好不好？不要被 AI 淘汰，我们一起跟 AI 做拥抱，然后携手走向更好的未来。那我们一起加油咯！今天这一集就到这里，记得按赞、订阅、加5星好评，拜拜。